我生病了，我妈妈要带我去看医生。我也生病了，但是我妈妈让我忍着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妈妈没有买健康保险。健康保险开翻投保，没保险又要罚款哦，抓紧时间，还能申请保费补助哦。请上网搜寻健保2020。华兴保险，您的健保首选。